近日，无痕饮食风气盛行，越来越多人拒绝使用一次性的塑胶产品，转而使用环保餐具与餐盒，常见材质有玻璃、不锈钢、PP 塑胶等。不过在使用上需特别注意什么呢？就由成大环境医学研究所特聘教授李俊章为大家解惑。李俊章教授表示，不锈钢与玻璃都是安全的。那三菱这边它目前来做过各种实验来讲，溶出现是都是最安全的，那它也比较携带方便，不怕摔。 PP 的要做成餐具，它其实还是会有其他的添加物，所以我们其实不太建议用 PP 的材质。玻璃大概都合适啦，哈，不锈钢的餐具尽量不要掺含有酸碱的物质，譬如说像柠檬汁。除了酸类，不锈钢装其他类食物都合适，塑胶餐盒则建议最好装冷食。油脂的地方必须用清洁剂洗干净，为了避免餐具刮伤，最好不要使用钢刷、菜刮布，而是使用海绵来清洗餐具，洗完一定要打开晾干，才不会滋生细菌。不锈钢的餐具，它你如果发觉它有生锈的痕迹的话，那你就不要用了，表示那个保护层破坏掉了。保护层是指不锈钢在制造过程中产生的铁与其他重金属的氧化物具有保护作用，而玻璃材质当出现缺角时就不要再使用，因为容易卡脏东西，易污染食物。李俊章教授提醒，当餐具有破损时就不要再使用了。宋新闻台北报道。